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袁呢。持续几天的冷空气，今天已经是开始回暖了吧？而且今天是大退潮，走下去赶海了。哇，在这边发现了，这个是这是蛏子，也是那种竹节螺。这个个头，好大！这种个头的话，最少的要2、3年才那么大个。收了，哎呀，是不是天气反常受不了出来透气的？螃蟹壳，这里有几个。嘿，这嘴巴怎么这么长？这个也是，这里呀，很好吃的，很有嚼劲。因为它都是用这个尖尖的地方是往下面装沙子的，所以说这里的话肌肉是很结实的，很好吃。这一片也有来了啊！这个准备要往回装了，是不是享受够了要回去了？不好意思了，跟我走回锅里。这里也有。这里一堆，哇！可以哦，今天这运气不错，碰了一大堆。对着，这边好多。这边。都开了，但是还是活的啊。这边有2个，又来。这个要是它不赶紧往回装的话，太阳一出来，再晒一点点，它们就会被晒坏了。这里也这里又有一片，都是敞开心扉在那里晒，是不是？这里还有一堆。是一片一片的捡的。这个要往回装了。刚把那个舌头伸得好长，现在都不怎么伸了，是不是我来了？这种淤泥地还有沙地是最喜欢居住的。这里有一个，不容易发现。这里一堆。这个回家炒辣椒是比较好吃的，或是直接爆炒，或是蒸粉丝都可以。这里几个，2个，哎呀，桶都跑了。这里也有。这里还有正螺，这个是泥螺，好小啊，而且又肥嘟嘟的。这边这里也有，今天捡了不少哦。
这里还挺大的，这一片，哎呀，来了啊！好奇怪哦，为什么老是把自己给撑得这么大？啊，这么喜欢把这两边的壳撑得这么大。这里也有。哇，这个都已经握进去了。这边都有，捡了。这种柚子是特别好吃的，它跟那种小的不一样哦。哇！这里也有。这一片好多耶！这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都伸得老长的。这里也有。这里有两个，但这种的，不是我来的太晚了，都裂开了，不知道还能不能吃回去。这个回去能吃就吃，不能吃就只能喂鸭子了。闻着还挺新鲜的啊！哎呦，还是活的！这里好多这种东西啊，不知道啥来的。哇，这里有一堆。嘴巴小小的，这白色的一条条的，好多，好多，看到没有？哦，这里也有。哎呀，个头都很大哦。都卡在海草边缘。哇，这里有好几个。哎，都卡在这边缘了。要是没有卡住的话，都会飘到哪里去了？哦，这里又来一堆，这只还可以。哇哦，嘴巴缩，哎呦，很结实啊，很结实。真的是一堆哟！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如果喜欢的话也可以关注一下，我们下期见了，拜拜，回家了。